但现在可以玩很多东西，我可以偷偷玩给你们看，就之后可能会找机会使用一下。就是我现在可以玩这个，我们现在可以玩一些奇怪的广播啊、大声公啊，然后或是想不想要有一种就是在车子里面跟我讲话的感觉？有没有？有没有？瞬间就出现一种在车子的感觉，或是直接就是耳机上面的一些声音之类的，就听起来比较不一样。那当然也可以用讲电话的方式。对，我们现在有很多的东西可以玩，就是我们因为这个变化，所以我们有很多的东西可以玩。好，那我们先把它关掉。对，我们变了非常非常非常多东西可以玩。对，所以会有一些很不一样的效果。